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本课程是基于南区区域教学资源中心计划主轴五，重点工作推动计划、数位影音教材补助计划。那我们这一次所说的是第四课《世说新语选读归真》第十，由慈惠义务管理专科学校陈正雄为各位做解读。那我们首先呢，来看到这一个第一则啊。武帝赐免乳母罪的部分，那汉武帝乳母常于外范氏，那这个时代有一点早啊，有点早，这个一般是从东汉到东晋的，但是这一则收的比较早。那汉武帝呢，我们知道这是在西汉啊重要的君主啊，因为在他的任内呢，他不但啊北伐匈奴啊，而且在学术上呢独尊儒术啊，设立五经博士啊。对于中国，不但是在文化，不但是在这个武功上面呢，均有相当大的一个建树。啊，那当然呢，在另外一方面呢，也是耗尽了汉代的一个国力啊，这个甚至到后来巫蛊之祸等等，啊，评价不一啊，功过评价不一。那这边讲的是一个轶事啊，这个汉武帝的乳母啊，就是奶妈，然后呢，常于外范氏。那这个曾经呢、啊，在外面啊犯了过错，那这个地狱深陷，乳母求助东方朔。那地狱深陷的这一个，当然这个乳母啊，对于汉武帝啊是重要的，情感上也是相当有一定的情感的部分。但是呢，这个皇帝啊，这个有时候为了要来表示自己的公正无私啊，这个所以呢，特地啊想要来承办这一件案子。而且不假同笼，啊，来表示自己的一个公正廉明的部分。那乳母呢，当时候只好去求助这个东方朔，然后东方朔呢，我们知道是当时候的一个有名的臣子，也是这个为人古籍啊，也就是说他擅长啊用幽默的方式啊来劝谏啊武帝的部分，啊，因为武帝呢雄才大略，但是往往呢因为也是果断，难以接受他人的意见，那东方朔往往会透过比较。这个平缓或是故事或是例子的方式啊，来让武帝知道所做的是不是应该还在考量一下的部分。那这个朔曰啊，这个东方朔就跟这个鲁妈说，此非唇舌所争啊，你不要跟皇帝啊争辩啊，这个用口舌之争啊，跟他说我对你多好了，或是我有没有那么多的过错啊，你不要再去争辩这些东西了。耳必忘记者，如果你真的想要被拯救，不要被处罚的话，将去时啊，但当履故地啊，慎勿言，此祸可万一一耳。等到你要离开的时候，要被带走的时候，就是这个命令皇上啊，皇上这个处以处罚之后呢，要被带走的时候呢，你就一直看着皇帝，屡屡看着皇帝，一直对啊，这个看一直看着看一下看一下啊，这个看着皇帝。慎勿言，绝对不要多说话，啊，绝对不要多说话。这样呢，如果你照着我这样做，也许呢还有万分之一啊的机会啊，可以得到赦免啊，有希望有个赦免的部分。那当然呢，这样的一个再来一个回来，这个鲁妈呢就觉得，我犯了错，我难道一点都不辩解？会不会皇上以为我默认了啊？那当然呢，这个东方朔。自有他的道理在啊，自有他的一个道理在的时候，那乳母既至啊，这个乳母呢被带到皇帝面前啊，要处罚他了，那认为他做错了，他做不应该做的事情啊，一样要接受国法的制裁啊，不管是谁都要这样子啊。那这个当时候呢，啊，这个东方朔呢这个议事侧，他也在皇帝旁边啊，这个皇帝应该是皇帝的近臣的部分，啊，这个因为曰啊。那个就是呢，就告诉，就故意啊说，汝痴耳，这个汝啊，这个代名代言者啊，这指的是谁？是他的这个辱骂，辱骂你在痴心妄想什么？你还在想想什么？啊，帝岂复意如汝母之恩也？我们的皇上啊这么忙，我们皇上这么雄才大略，我们皇上啊这么的伟大，哪里怎么可能会记得那种小事情呢、啊？什么小事情呢？你以前啊，这个用喂你的奶啊，这个哺乳他的时候，那个当时候的一个恩情的部分，他怎么会记得呢？那当然我们知道，东方朔啊，这个是在故意讲反话的，啊，故意让皇帝啊，透过讲反话来故意让皇帝去思考，
当时候的一个种种的情况，地虽财雄心人。那当时候这个武帝啊，虽然呢，我们知道啊，他这个是才华高啊，然后果断的啊，那而且呢，这个是他不会于心不忍啊，他不会，他想做什么呢，他是就去做了啊，所以后来也才会有巫蛊之祸啊，跟他的儿子太子啊，这是人的个性的问题啊。啊，因为他听信有一个宠臣叫江充啊，啊江充呢跟太子有嫌隙啊，担心武帝死掉之后太子会对江充不利啊，于是江充决定先下手为强，假借太子啊埋了这一个巫蛊啊，木人啊要来这个害汉武帝啊，汉武帝一时不察，就跟这一个太子的啊这个不由分说啊就打起来了。到最后，太子兵败自杀等等，这就是人伦的悲剧啊。那所以说呢，这个当然这也看出来，这个汉武帝的个性啊，也是非常的果断了，不轻易妥协的部分。但是呢，在这一则故事里面呢，这个他反而呢，一生有情练啊，乃凄然悯之啊。也就是说呢，这武帝呢，突然想到什么？想到呢，当时候呢，他辱骂呢，啊，辱骂。辱骂当时用来照顾他的种种的一个情况，于是呢，乃凄然悯之，怜悯他，或是赦免他的部分了、啊。所以因此呢，就赦免了辱骂的罪。但是这种呢、啊，事不过三呐、啊，就是一而再啊。如果我想在下一次，如果这个辱骂、啊、再犯相同的错，或是类似的错啊，我想应该就得不到原谅。啊，那这个东方朔啊，非常的聪明啊，他运用了这个人情呐、啊。啊的一个天性的部分呢，啊，再怎么样呢，还是有不忍人的一个情况，勾起了武帝啊回忆小时候被乳母照顾的情况，然后乳母也因此而得到赦免。那当然呢，哎，这个有一点在官说啦，但是不是很贴，但是呢，换个角度来看呢、啊，法理啊不外人情啊，不外人情，也许这一次啊，也许这个时候是可以啊原谅奶妈，但是也要告诫她，如果。啊，再有下次的话，绝不宽待啊！那这个是从六个角度来思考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另外一则啊，这个金房啊，建元帝，这金房这个人啊，他是一个易学大师啊。我们现在呢所流传的《金房金氏易传》啊，就是金房里面所流传下来的啊。他关于这个易学啊，有相当大的一个贡献。然后他是在汉元帝的时候呢，也担任他的一个啊重臣的部分。然后呢，金房啊与汉元帝共论啊，就是金房有一次呢跟汉元帝啊两个呢在讨论呢这个论这个是非啊，论这个国家大事的时候呢，这个突然间啊他就问了汉元帝说，幽厉之君啊，周幽王、周厉王呢何以亡？他们为什么会被灭亡？所任何人，他们又任用了什么样的人呢、啊？也就是说呢，就是在讨论历史的事件。周幽王、周厉王，他们两个人为什么会灭亡？那他们任用的又是什么样的官员？啊，那这个汉元帝啊就回答说：“其以任人不忠。”啊，他们任用的人，这两位这个亡国之君啊，他们的共通点是他们任用人啊不够忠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呢做了不该做的事情，没有帮助皇帝啊辅佐好国家大事，终于导致国家灭亡。那这一个房曰，知不忠而任之啊，何也？哎，他就提出再进一步问，对，这个人我们知道不好，可是这个周幽王跟周厉王，他们怎么会知道他不忠而任之呢？明明知道这个人不好，因为这个人的内心呢有这个坏，这个是坏的啊，是会做坏事的啊，不会为国家着想的，为什么还要任用他？为什么呢？那这一个曰啊。这个金房啊，才说出他的一个意见出来啊。这些亡国之君啊，各贤之其臣啊，岂知不忠而任之啊？这些亡国之君啊，他们都嘛认为自己所任命的臣子是最贤能的，啊，绝对最好的，啊，等于是他们觉得他们所聘任的臣子啊，都是最棒的，哪里怎么可能会认为不忠而任之？那？也就是说，这些人皇这个之后，这个亡国之君呐、啊，是自以为自己很贤能，
自以为自己很会看的，那反而不知道说啦，就是因为自己啊不能够知人善任，啊自己不能够知人善任呢，然后呢才会导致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因为他们不能够知人善，或者他们自己本身的偏狭，所以他们所认为的忠诚就是奸臣。啊，就是这个是一个非常尖锐的一个答复的部分，对不对？没有人认为自己的这个是没有人认为自己是不好的，啊，是不优秀的。但是我们看他所表现出来，的确是这个样子。哦，这个防箕首啊，就是叩首啊，说啊，将恐今之事古啊，亦犹后之昔久。我们现在啊，在评论前人啊，在指责这些亡国君说你们真笨呐、啊，你们怎么在利用这些坏人呐、啊、奸臣呐、啊，怎么都不会评选他们呢、啊？那反过来说，我们现在也许以后也有人评论我们，我们怎么用到这些人呢？啊，所以呢，这个为人国君者啊，应该要审慎的，啊，要小心的来面对自己，面对自己的臣子，还有任命自己的臣子之后，一定要多加的考量，多方考量，能够真正的唯才是用，而不是呢，因为上有所好啊，下必投之啊，对不对？你如果今天喜欢这样的人，那当然这些臣子、这些大臣，他就往你那个方向去做。做你他你所喜欢的，你当然不知道事实的这个真实的面貌，而自以为自己是贤能。哦，我就想到这个明朝世宗皇帝啊，他就这个后来啊，这个李自成闯王，李自成攻进这京城的时候啊，他就召集大臣呢，很悲愤的跟大家讲说啊，我非亡国之君啊，你们是亡国之臣啊，就是你看哦，这个崇祯皇帝到了要灭亡的时候呢。他还不认为自己错，还在怪这些臣子说，就是你们害我的，你们是亡国之臣啊。可是话说回来，如果不是他去任用这些人，这些人哪能够当大官？他们基本上就是你任命的嘛，你怎么不是亡国之君？那当然，崇祯皇帝的下场我们知道，自缢于煤山啊，在煤山这边自杀的啊，亡国之君自己还不认为自己是，那当然就是因为自己不能够察觉察知。才会让国家变成这个样子的。我想可以让这个后世的这些这个君主，或者是这个领导者来知所警惕的部分啊，没有人认为自己是会把国家搞砸，没有人认为会把这个公司搞砸。但是呢，因为他们的判断不够缜密，他们的判断不够精准，他们不能够知人，也不能够善任，反而任用这些坏人。坏人的部分啊，那当然导致国家企业的一个覆亡的部分。好，我们看下一则。那陈元芳附上啊，那陈元芳的部分呢，这个基本上陈元芳呢在《世说新语》里面也出现好几则啊。陈元芳答客问啊，这个也是一个很聪明，从小就相当的一个聪明的部分。好，陈元芳遭附上，这个当然在古代。哦，我们认为父上啊，这个是非常的父母之上啊，这个三年之上啊，儒家认为要守丧三年啊，才是一个为人子女应尽的一个责任啊的部分。那陈元芳啊，他的父亲啊死掉之后呢，哭泣哀痛啊，躯体骨立啊，不但哭泣啊，悲伤欲绝啊，然后他的身体啊骨瘦如柴啊，这个骨立就像骨骼啊站立的样子，瘦成不成人形啊。那因此呢，他的妈妈啊，这个敏之啊，他妈妈呢担心啊，这个儿子啊，这样子下去啊，不行啊，会身体啊会受不了的部分呢，然后妾以锦被蒙上，这个妾啊就撕下呢这个呢锦被，那锦被呢是这一个华丽的被子啊，嘛帮他披上啊，做保暖的一个工作啊，保暖的一个工作，或是这个把它给盖上啊，让他不会受寒的部分。那郭林宗吊而见之啊，郭林宗呢去吊唁这个他的爸爸的时候呢，见之啊，也顺便去慰问这个家属啊，有时候这个在丧礼啊、告别式等等啊，就是安慰家属啊，才是最重要，死者已矣啊，那这个生者啊，这个才是我们要抚慰的一个对象的部分了。那但是呢，这个郭林宗来看到这个陈元芳啊，这个遭附上去帮他吊唁。那看到，但是看到他穿着这个锦被啊，突然间来说了，谓曰啊，汝亲
海内之俊才，海内海外，这是国家的海内海外啊，四海之内皆兄弟。我们分海内跟海外，海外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的部分。好，你是国家的俊才啊，四方四泽啊，各地的人，很多人呢都拿你作为这个准则的部分啊。怎么你会这样来处理事情呢？如何当上啊？警被蒙上，怎么是在你们家在办丧礼的时候，你竟然把你的这个华丽的被子啊盖上去啊？这个不太对吧？啊，所以呢，孔子有曾经说过啊，这个衣服锦也，这是福道也，如鱼如安乎啊？你就穿着这个华丽的衣服啊，你就给我吃稻米啊，你内心真的能够安心吗？哎呀，这个实在是让人家看不过去啊！吾不取也，我是看不下去的，啊，也就是说他可能这边有一点点的这个误会了啊，这个误会的部分啊，误会了之后，误会了陈元方啊，说以为啊，他竟然啊，在他负伤的时候呢，还记得了蒙上这个锦被啊，忘记了你身为人子女应该要哀痛欲绝，其实陈元方有做到了，是因为他们妈妈。啊、哦，妈妈这个担心儿子啊身体受不了，才会做这个事情的部分，愤衣而去啊。那当然，这一个郭林宗啊，非常的生气啊，啊，说呢这个不屑、啊、与之同列啊，就走了啊。事后宾客绝白所至啊。后来的宾客这个消息传出去之后呢，当然这个宾客呢就会开始啊，也认为不妥啦、不雅啦，所以呢，竟然啊宾客百余天了、啊、都没有来呀、啊。这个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，在当时候的人啊，品评人物，啊，一个有名的人所品评的人物啊，影响深远啊，影响大家对他的一个评价，啊，所以呢，这个那另外的部分是一个世人啊，他们把他们的一个声名啊，啊，他们的一个声名名声啊，也是相当的看重的部分啊。一个如果没有声名的人，那我也不愿意跟他往来啊，以免辱没了我的声名。啊，那当然，这个东西我们就会来思考，在当时候的一个品评人物的一个经常性呢、啊，跟他一个重要性、啊。所以每个人呢，都必须要得到别人的评价，得到别人的称许。那得到别人的评价之后呢，大家就乐于与他交往啊，这个人际网络就有了。那当然，我们也会知道说。这个太偏向于这样的一个面相，也许反而会适得其反，或者是呢，大家为了声名而去做一些比较不近人情的事啊，像我们前阵有提到过啊，这个自己的儿子死掉了之后，对不对？还不能够悲伤，也不能够悲哀，还要默默吞在书里面，然后告诉自己要豁达。那当然，这个东西得到名声了，可是人情好像就有一点，是不是有点亏欠的部分？好，那我们可以。来看待这样的一个部分，一个动作没做好，可能名声就不见了。相对的呢，做了一件好事，也许就得到大家的赞赏跟评语的部分了、啊。啊，这个是在当时候的一个世人啊，他们非常在意的一件事情啊，非常在意的一件事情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来再来看这个王一甫自欺啊，这个王一甫呢，他是一个名士啊。要有名的人，那但是呢，他的老婆啊，是郭台铭的一个女儿的部分。那这个女儿呢，其实呢，后面讲了，才卓而性刚啊，俱恋无厌，干预人事。哎呦，真糟糕！一个官员的老婆啊，才能拙劣，但是呢，性情刚愎自用啊，不听人家的劝，恋俱无厌，而且喜欢呢，这个收受这些人家。的贿赂等等的东西啊，而且不会感到厌倦，啊，贪得无厌，然后呢干预的，而且呢还会来这个呢，她老公在当官啊，这个她还去干涉人事啊、官说等等的，哎呀，这个实在是非常的糟糕。可是以辅换之而不能进，但是呢，这个王一甫啊，很不喜欢他老婆这样子，但是却无法阻止他，诶，为什么？因为啊。这一个郭台铭这个呢，他的那个女儿呢是晋惠帝皇后的表姐妹，也就是说她是皇族的亲戚啊。王一甫再怎么不满意啊，我想他也不敢啊这样做，而且呢，他另外一方面可能王一甫啊，这个也是怕老婆的啦，
哦，所以呢，他对他老婆的所作所为啊，非常的不能认同，但是呢，却无法革管，因为他的背后的家族的势力啊，他也得罪不起，还有他的老婆啊，你看才浊而性刚啊，这个我想也不是相当好能够说动的部分。然后呢，时其乡人幽州刺史李阳，当时候他的同乡人呢，有一个幽州刺史啊。这个李阳呢，他是京都大侠，也就是说呢，他这个人啊，不但是刺史啊，是官位高啊，而且呢，他为人呢，就像一个侠客一样，啊，就像是汉代的一个楼户啊，这个呢，路见不平啊，会拔刀相助的那个啊，会仗义直言的啊，这个非常的一个耿直的一个人啊，看到不对的事情会去阻止的部分。那李府啊，这个呢，郭氏啊，但是啊，这个他老婆会怕他，因为他老婆所作所为啊，其实啊，都是不是对的，不是好的事情啊。所以呢，这样的一个啊，他老婆呢，遇到这个呢，非常正气凛然的人呢、啊，会怕他。那李府啊，这个骤见之啊，有时候呢，在劝谏他的时候呢，这个讲不过他老婆啊，那怎么办呢？找人家来讲。乃曰，非但我言亲不可，不止只有我说亲啊，是说他老婆啊，这个亲是指他老婆，不止只有我说你不可以这样做啊，李阳亦未亲不可啊，连我那个同乡那个谁，李阳那个啊，他也说你这样做是不对的，那这个郭氏啊，小为之损呢，郭氏听到这样讲，就会有一点点的这个担心呢，不敢太过胡作非为，啊，就是会收敛一点。哦，因为听到怕他真的来打他哦，或者说他真的来这个主持正义的时候啊，他没办法啊，或者说他得罪不起，会怕这个李阳这个人啊，所以她老公呢，等于是这个扛这个别人的扛棒啊，这个扛这个说别人的这个来阻止他老婆这样做。那我们另外一个方式啊，也可以看出啊，他对他的老婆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这种事，他应该可以去跟你老婆说，练聚练无厌，不可以这样做啊！收受贿赂是不法的啊，或者是干预人事，这个怎么是你一个富人家可以说的部分？啊，那一旦可以说的部分，其实后面啊就会导致啊，不但是他的失能失职啊，甚至有可能还会让他吃上这个官司啊，被关起来等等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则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来看一看一下这个王一福啊，雅上玄远。这个玄远是呢，他喜欢玄理啊，这个人是个名士啊，也喜欢这些清谈的东西啊。可是他的老婆啊，我们刚才说过啊，这个干预人事啊，贪得无厌的一个女人啊，常极其富贪着啊。但是呢，他常常呢，非常的讨厌他的老婆啊，这个非常的贪心啊。然后呢，这个部分呢，这一个呢又非常的这个呢，这个污浊啊，那口未尝言之，所以呢，他从来没有说过钱啊这一个字的部分。然后呢，他的老婆啊也有一点点的这个白目啊，他想要试之啊，想要试他，你真的都不讲钱吗？讲钱很低俗吗？啊，所以呢，他曾经有一次令妃啊以钱绕床啊不得行。就把他的这个床旁边全部摆满了钱，让他没办法可以走。那姨父呢，晨起啊，这个早上起来总是要叫人家拿东西，拿什么，对不对？见钱格行啊，这一个呼杯曰，啊，这一个举阙阿堵物，阿堵物呢就是那个东西啊，那个东西啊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他还是打死不讲钱这个字啊，这个讲钱章啊。但是呢，我们来看到。延续上一则跟这一则来看呢、啊，他的老婆明明是这个贪钱的部分，他的老婆明明是收很多钱，然后呢你不能够敬他，然后呢这边再说自己从不讲钱，从不爱钱，这个有一点点自命清高。如果真正的清高，必须要能够潜移默化啊，或者是直接阻止他的老婆去做这样的一个贪渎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啊，而不是说呢，这个我不讲，眼不见为净，我嘴不讲，我就不当它存在的，当然不可能，啊，但不能这样做。你越这样做，只是表示说呢，你的无能为力，也没办法阻止你老婆的这种诸多的一个鬼，这个不野的行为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
看这样的一个部分。啊，王平直年14、15，王平直呢是王一甫的弟弟，年纪比较小，啊，他14、15岁，我想是一个少年，啊，是一个非常有正义感的少年。那他有一次呢，见到这一个王乙甫妻啊，郭氏贪欲啊，又是延续上一者，这个贪到世界有名有认证的，然后这个王乙甫妻呢，这个郭氏呢，这个贪呐、啊，欲望又很多啊，到什么地步呢？令被路上这一个单粪啊，单粪去路上去把粪捡起来，捡起来多少可以回收赚点当肥料钱啊，哇！她老公是一个官员，她自己是皇后的表姐妹，但是呢，这种贪小便宜、爱钱的个性啊，在这边啊表露无遗啊，表露无遗啊，连这个路上啊，这个粪便也要给人家带回来带走呢，肥水不落外人田啊。那平子见之啊，他的弟弟啊就跟这个嫂嫂说啊，嫂嫂，你这样做太过分了。我们也是一个官宦人家，也好歹也是有头有脸，你这样做不对吧？而且这种钱也没什么大意义啊。所以说平子见之啊，并言不可，觉得他这样做啊不太对啊，不太好啊，这个也脸上无光啊。结果呢，没想到啊，这个郭氏大怒啊，这个非常生气啊，谓平子曰：“其夫人临终啊，这个夫人指的是他的妈妈，这个可能因为。”啊，古代这兄弟啊，岁数有差别啊，啊，长兄如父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大哥啊，好像父亲一样，也就常常在古代有这样的一个情况。其夫人临终啊，临终是要死之前啊，要死去之前呢，以小郎啊，把你主心腹啊，把你托付给我啊，叫我要好好的照顾你啊，不以心腹主啊，不是把我交给你管理的部分啊，不要弄错了哈，是。你的妈妈叫我要来抚养你，叫我要来管教你啊，不是你来管我啊！哇，要这个话说了这样的情况啊，直接啊去跟他的弟弟啊回呛啊，好，那而且呢还不爽啊，不止这样如此啊，急抓衣具啊，还把他的这个衣服啊抓住啊，干嘛呢？将与杖啊，要拿棍子打他啊。这个真的是把他当自己当妈妈啊，真的把自己当成妈妈来这个看待的哈，直接呢要来拿这个棒子啊，拿棍子来打他。幸好啊，王平子啊力气比较大啊，力气比较大，年纪少年啊，比那个女生啊力气还大，挣得脱，赶快呢逃脱了，马上挣脱，脱玉窗而走，跳窗而走，看。连大门口都不敢走出去啊，紧急到呢直接跳窗而走啊。被这个嫂嫂啊，这个怕被他打这样的情况，那当然我们也看到这是一个悍妇啊，古代的这个著名的悍妇啊，这个老婆非常的凶悍啊，她的老公对她没办法，老公的弟弟呢多讲几句劝谏她的话，差点被她抓起来啊，这个扁一顿呢、啊，好，可见的这样情况。那这个接着看陆案拜司空啊，陆案呢这个拜司空啊，这个是三公之一啊。有人义之啊，有人拜访他，跟他讨这个索美酒啊，讨这个美酒来喝啊。拿到了酒之后呢，便自起啊，哎，不是把酒喝掉哦，然后呢，谢住梁祝坚壁啊，祝曰啊，就是把这个酒倒在这个梁祝的中间那个空地的地方啊，然后祝曰呢，就是祝祷词啊，就等于是宋词啊，当今发财，我们现在没有人才啊。所以以耳为柱石之用啊，所以呢，这个有时候有点劝谏他。今天呢、啊、是好不容易才轮到你啊，是因为国家没有什么人才，所以呢用你呀、啊、来作为这个国家的柱石之用啊，因为司空是三公之一啊，国家的栋梁啊，这没有问题啊。你不要呢不好好做啊，莫请人栋梁的部分啊。其实这句话呢讲得很不客气的、啊，先说你不是是。先说国家没人才才用你啊，再说你不要给人家搞砸的哈，你不要给人家这个国家好好的给他弄砸的部分呢，然后呢这个没想到陆绾也没有生气啊，这个度量呢当然也听到了啊，陆绾啊这个呢笑曰啊，哎呀，吉亲良真啊，这个呢感谢你啊，这一个金玉的良言啊，都劝谏我的这些话，我会谨记在心啊。
啊，我会谨记在心啊，然后不会忘记啊，曾经这样说吧。但是一方面呢，我觉得也是这个人啊，蛮有雅量的。啊，另外一方面也是啊，当时候的一个情况啊，也的确是如此啊。当时候面临一个很糟糕的情况，一个情况是当时候流行传染病啊盛行，有好几次的这个大的一个瘟疫啊，死了不少人的部分啊，人才真的缺乏。再者呢，另外一个部分呢，因为呢，统治者啊。动不动呢就用这个不忠不孝啊来做政治的斗争啊，然后来残杀这些忠这些臣子们啊，然后让很多人呢不敢这个呢爱当官的可能已经被杀了，然后或者是逃得远远的不想当官，所以人才的确是缺乏。那这个间接啊也是这些统治者所造成的哈，他们越这样做，其实不但没有达到他的目标啊，反而呢让国家呢失去很多优秀的人才。国家当然更加的虚弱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一个有一个这个鱼翼啊，在荆州这个小鱼啊，就鱼翼的部分跟鱼鳍有特别区别哈。小鱼在荆州啊，这个工草大会啊，就是他在荆州啊，荆州他最大的哈，他当时候呢，他在荆州的一个头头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呢，在大家在招会的时候，就是大家在谈论事情的时候。问诸僚左曰，就问他的左右的幕僚啊，我欲为汉高魏武如何？我想要呢，这个做这样的汉高祖啊。哎呦，这个话说实在的呢，是有一点篡位，因为这两个是开国的国君啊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于毅啊，这个有一点点的这个反谋反叛之意啊，想要自立为王啊，所以。他就来，你们觉得我跟这个刘邦跟曹操如何呢？这两个都是开国的君主啊，一坐莫答，傻了。在这个情况之下，你要说你不是啊，那你不是让他难看吗？啊，你说是，好像你又赞成跟他谋反，这个话说来很重啊。万一这个消息走漏，万一以后这个事机败露，失败的话，也许就会因为你讲了这句话。你赞同他这样的说法，就会惹来杀身之祸，大家都不敢讲，啊，所以只有一个叫这个长史江班呐、啊，跟你们班哈，江班说啊，哎呀，愿明公啊为桓文之士，这个桓呢是齐桓公，啊，那这个文呢是晋文公，这两个人呐、啊、是春秋五霸之一跟二的部分，啊，那这个春秋五霸呢，当然。春秋五霸呢，他是一匡诸侯啊，啊，他的重点呢不是建立王位啊，是协助王室啊来这个呢匡助这些诸侯不要乱跑，不要乱来的部分啊，所以呢是还是有王室的存在的部分。那你不愿做汉高魏武，你不要像汉高祖啊，这个要开创，也是希望呢讲简单一点，就是希望于毅呢能够辅佐帝王。辅佐这一个君王，而不要去想要篡他们的位啊，希望他做这样子。那当然，这个我们不知道，这一个所谓的部分呢，他的下场是如何啊？也许是好的，他听进去；也许是不好的，那但是后来应该是没听进去的哈，所以也导致于毅的后来的败亡哈。那最后呢，这一我们可以看简报完毕，谢谢各位。